瓶盖鸟还是个蛋，瓶盖鸟要出壳了。这下瓶盖鸟真的要出壳了，你们看，瓶盖鸟已经出壳了，瓶盖鸟已经入住瓶盖了，刚出壳就张着个大嘴巴，像饿死鬼一样。瓶盖鸟的第一餐吃了一个蛐蛐儿，差点把它噎死了。不过它属于打不死的小强，没什么事儿。瓶盖鸟出壳的第3天，已经长大了一圈，能吃能喝。瓶盖鸟出壳的第5天，身上已经开始在长羽毛了，长的速度快吧？你们也不看一下，这么小的块头，胃口到底有多大？一天到晚这个嘴巴都没停过。小麻雀出壳的第6天，当时出壳的时候，这个瓶盖对于它来说都是很大的鸟窝。短短6天的时间，瓶盖已经装不下它了。出壳第7天，身上开始在大量长羽毛了。以后一天一个样子，变化特别快，而且眼睛已经睁开了，胃口特别的好，食物吃的很杂，肉虫子吃的特多，所以长得好。出壳第8天，翅膀上的飞羽和尾巴上的羽毛都已经开始长出来了。小鸟一般情况下都是先长翅膀和尾巴上的羽毛，胃口越来越好了，半个小时不给它食物，它就张嘴要吃的。小鸡饲料加煮熟的鸡蛋黄，特别容易消化，营养也不错，它的最爱呀。第9天的晚上，睡觉之前来看一下它，发现它的羽毛又长了不少，不过夜里面长的是特别快的。明天早上起来，我估计羽毛更多了。肚子上还是光秃秃的，所以我说幼鸟一定不能受凉。所以说保温是一定要做好的，不然的话容易死。之前评论区说野生鸟并没有住保温箱，为什么它们能活？因为母鸟就是它的保温箱啊。出壳第10天，这个小伙子已经吃上消音器了。很明显，一个消音器并不能满足它的欲望。小型鸟的成长速度快吧，而且胃口是真的好啊，这个吃完应该差不多了。近距离的让大家看一下它身上的羽毛，现在每天的变化都很大，翅膀和尾巴上的羽毛已经特别明显了。这个公园又在大面积的修剪绿化带里面的灌木，这个季节灌木里面很多小型鸟在繁殖，所以每次遇到我必须过来搜寻一番，看一下有没有鸟窝遭到破坏。刚看到有好几只鸟叼着虫子往灌木丛里面飞，里面要么有窝，要么它们的孩子已经开始在学飞了，希望是后者。看修剪成什么样子了，这么低。之前评论区有人问我，为什么他们不错过鸟类的繁殖期再修剪？真错过不了，因为每年鸟类3到10月份都在大量繁殖。但是你们要知道，这个季节植物长得是最快的，所以每年在这个季节大概率会修剪1到2次，也希望大家能理解那些工作人员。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位置有个鸟窝，马上就要修剪过去了，不过我检查了一下，里面没有鸟，可能小鸟已经飞走了，挺幸运的。搜寻了一圈，发现没有需要我们帮助的。走了，回家给小鸟摘野果子去。大哥，我要用我电驴啊，你天天站这上面干啥呀？走了，出发。到达目的地，带个小瓶子。既然来了，肯定要来油菜地搜寻一番。每年这个季节，无数的小鸟在油菜地里面筑巢，因为要割油菜，所以说它们没来得及飞走，就丢掉性命。顺便回答一下前几天评论区说的一个问题，其实有窝的那1、2株留下其实也没什么，主要是没有遮挡物之后，太阳太大会晒死，而且天敌太多了。这些鸟之所以在这种灌木里面筑巢，就是因为它们属于食物链最底端的，所以说它们就会选择在油菜地这种比较隐蔽的地方筑巢。如果没有任何遮挡的话，要么它们会弃窝，要么就会被老鼠啊、猫啊或者其他的鸟类啊给吃掉，这种概率很大。其实更重要的一点，就是在很多人的眼里，鸟和虫子是没有任何区别的，都视为蝼蚁。你会去关心地上的一只蚂蚁是死是活吗？它会被淹死吗？对吧？肯定不会。我们能聚集在这里，只能说明我们都喜欢小动物，但是这只是很小一部分。很多时候人的思想站的角度都不一样，所以说考虑的重点都不一样，这个是没办法的。看，这里我发现了一个鸟窝，里面有4只嗷嗷待哺的小黄藤鸟。
给你们看一下油菜地里面鸟窝的结构。之前有很多人质疑油菜地里面根本就不可能有鸟窝，真的你们没种过油菜，油菜地里面鸟窝特别多，而且窝都做的特别精致。这一块油菜预计还要1周这个样子才会割，我估计1周之后它们也长大了，所以说暂时我们就不要动它们，每天密切关注吧。反正也挺危险的，因为它旁边的油菜全部都割了，它这个属于比较晚一点。我们这边种油菜的还是挺多的，一眼都望不到边，全是油菜地。这只是一个特别小的场景，还有无数这样的油菜地，里面全部都有鸟窝。可能我们能救到的0.1%这个样子，剩下的要么阵亡了，要么运气好的飞走了。走了走了，赶紧摘果子去。今天就摘这么一点点，不好摘呀，也不知道是被鸟吃的还是咋了。多了也没用，每天过来采摘新鲜的。走，回家。回家的路上，在一个半山腰上看到一只小橘猫，这肯定是流浪猫，它们主要就是吃各种小动物维持生活。狗子好像也发现了一只，我都听到叫声了，跑了。看，狗子马上要去追了，它特别喜欢追猫。又遇到画眉了，这叫声真好听啊！没追到吧？走吧走吧，我们回去。回来之后，把前几天我们在油菜地捡到的4只小家伙带出来晒个太阳，然后给它们吃桑葚。张嘴，这种小型鸟长得速度快吧？几天的时间都已经齐毛了。谁嘴巴张得大，我就给谁喂吃的，没吃到的自己想办法哦。好像都吃到了，等2个小时之后我们再喂。吃饱之后晒几分钟太阳，补补钙，熟悉一下环境就可以了。看我逗一下3号这小伙子啊，看他跑多快。每只小鸭子你都想欺负是吧？还好我手速够快，一下就把你给逮到了。他又跑了，只需一个诱饵。马上就过来了，能让你咬到小鸭子吗？那还得了。每一只小鸭子只要出来之后都要遭受它的欺负。好像哎，你这该死的鸭子什么毛病呢？这是被它扯掉了一撮绒毛，不过马上都要换掉，还好还好。现在只要是它看到小鸭子被我带到哪里去的，它就疯狂的追呀。这可恶的3号，你还是赶紧去玩吧，再见了。这小鸭子第一次出来都已经有心理阴影了。本来我还说带他们见个面，然后过几天这只小鸭子就要送走了。这是最后一只了，另外2只都被朋友领养走了，其中3号的孩子别人领养走的第1天就被猫给抓走了，搞得我都特别郁闷。然后这一只今天最后一次带它出去溜达一圈，过几天就给朋友送走了。看这该死的鸭子，一直啄我的脚，一直啄我的脚，一直围着桶想攻击小鸭子，太可恶了！不要送了，不要送了，我们去河里面抓鱼，给你带点特产回来，不要追了。飞回去了。走，带你去小河沟里面抓点鱼回来。河沟里面的水呢？这成陆地了。我才几天没来呀，什么玩意儿啊？这草都长这么深了。鱼嘞？鱼嘞？鱼去哪里了？大师鉴定一下，这是不是黄鳝的洞？可惜我不敢用手掏啊。这才几天没来呀，这小河沟的水都没了。我还指望过来抓点鱼回去喂喜鹊嘞。找了半天，终于找到了一个小龙虾，抓起来去和鸭子做朋友吧。鸭子真是对它掏心掏肺呀，直接把它给吃了。再给你抓一个。吃饱了？吃饱了，我要留着回去喂喜鹊喽。看这里，一个黄鳝洞，尾巴都已经露在外面，把它给掏出来，就在这个石板的下面，看到没有？不是一条很大的黄鳝，带回去喂喜鹊，我觉得大小正好合适。不是带纹身的啊，大家不要害怕，小黄鳝而已，抓起来带走。每一个石板下面都有小龙虾，好多都已经晒死了。
这一个还挺大的，这玩意儿还是活的，捡回去，不然的话过几天也会晒死。看这都干成啥样了。每一个小泥坑里面都有很多白鹭的脚印，估计鱼都被它们抓完了。转了一会儿，小鸭子自己跑到大河里面游泳来了。看到我过来之后，它马上就往我这边游。这鸭子真的是特别亲人，挺好玩的。又追过来找我来了，粘人度真的是没话说啊。我坐在草地上休息的时候，它就躺在我旁边一动不动。刚刚要不是我找小鸭子去的，我还要再抓一点。今天就这样吧，抓一点点就可以了。过几天就把这一个小家伙给一个兄弟送过去，希望它的主人能好好待它。虽然说我家的科尔鸭很多，但是只有养小动物的才懂，每一只都是自己的心血啊。每一只真的都特别喜欢。这只鸭子目前已经开始在换羽毛了，这个时候属于比较丑的时候，尴尬期。换完羽毛之后就比较漂亮了。回家，就让它在后面追着吧。但是我们一定要注意周边的环境，以防有猫狗出现。所以说养小动物，我们一定要胆大心细。瓶盖鸟从出壳到现在已经半个月了。瓶盖很明显已经装不下它了，尾巴上的羽毛现在已经这么长了，现在可以飞7、8米远了。饿着的时候还好，一吃饱了，它总是想着怎么逃跑。每天都有很多人让我更新瓶盖鸟，看一下是不是丑萌的。等到它肚子上的这一块羽毛全部长齐之后，就可以和其他鸟一样自由飞翔了。到时候就把它放到家门口附近，让它融入附近的麻雀大家族。它真的是一个造粪机，块头这么小，但是它一天到晚总是吃不饱的样子。就这种饲料，一餐可以吃3到5坨。最后一口了，等2个小时之后我再喂你。其实感觉它还可以再吃，不过等1个小时之后再喂吧。鸽子也飞过来了，同样是站在我手上，这个块头差距有点大呀。好了，瓶盖鸟就这样。我准备出去的时候，发现这货又飞回来了。最近这几天回来的比较频繁嘞，以前都是10天半个月回来一次，最近隔3差5的都往回跑。看到没？出去待了一段时间，口音都变了，现在清一色的都是八哥本来的叫声，说话都已经忘了。这孩子出去几天了，家乡的口音都不记得了。要不要跟我一起出去玩？估计他是没兴趣的。那我出去喽。还是来油菜地转一下，现在80%的油菜都割了。在这一块割了一半的油菜地旁边，发现别人放了一个鸟窝。我估计里面之前有小鸟，别人割油菜的时候放在这个位置，小鸟可能已经跑了。窝里面好多鱼粉呐，应该是黄藤鸟的窝，口这么小，这个窝说实话做的真精致啊。完了，前几天我们不是在这一块油菜地发现油菜杆上面一个鸟窝，里面有4只小黄藤鸟吗？今天过来一看，这一块油菜还在，但是鸟窝都不见了。哎呀，早知道上一次我们就应该把它们救回去的。犹豫了一下，它们的鸟命就没了，肯定还没出窝，速度没那么快。这一块油菜地又发现了一个鸟窝，也是黄藤鸟的。我刚看到母黄藤鸟叼着草过来做窝，可惜啊，来不及了。这2天别人油菜都会全部割了。大家还记得这一块油菜地吗？前几天我给大家记录过，有土话梅在里面孵蛋，别人油菜马上就要割过来了，窝还在这里，里面有一颗鸟蛋冰冰凉的，应该是起窝了。我记得之前有3颗蛋，这一次不再犹豫了，把蛋拿回去抢救一下，应该还可以孵化。这玩意儿居然在山上让隔壁的老奶奶捡到了，还一下捡到2只，刚给我的。赶快去喂它。好，我又把这2个家伙带着，跟着老奶奶到山上来了，让我带回去养起来。我估计就在这附近捡到的，因为这个老奶奶耳朵听不到，86岁的，所以沟通起来特别困难。
它每天都会来山上弄点柴回去。这玩意儿啊，以前吃的我很多师姐妹。说实话，以前我对它们恨之入骨。过来看一下能不能找到它们的窝，然后把它们塞进去。不过概率很低，沟通起来特别困难。这个老奶奶，这咋找啊？位置也不确定，也没有看到有窝，也没有听到老鸟的叫声。我是真的不愿意养。有一只鸟在树上飞了一下，我还以为他们的爸妈来了嘞，一看是两只这货。这玩意儿也喜欢吃小鸡小鸭啥的，也吃其他的鸟，也是恶霸之一。咋整呢？你们两个跟我走吧。去年我们这边一老师他的学生在学校捡到了一只这玩意儿，他委托我养大，然后大了我就放生了，而且放到山上去的，放在家门口，他什么鸟都抓。前几天那老师给我发信息，又捡到了一只小伯劳。所以说这两个家伙长大之后，有的生存能力还是要给他们放远一点，免得家附近的鸟都要遭殃了。带回来之后，我给他们做了一个窝，顺便掰嘴给他们塞点食物。这又过了5-6个小时，好像终于知道饿了，张嘴要吃的了。不过只是嘴巴张一下，瞬间就躲起来了，有点怕人。不过这么小的鸟，只要它饿了，它什么都不怕了。正好今天有解冻的牛肉喂喜鹊，顺便搞一点给他们吃。这玩意儿他们的父母在这个季节特别喜欢去别的鸟窝里面抓别人家的孩子来喂他们。来试一下家养的牛肉，野生鸟你们吃多了，这玩意儿应该是第一次吃吧。等了半天，这一只终于张嘴了，吃了一口就吃饱了，感觉他们的胃口有点小哦，可能是用喜鹊来作为参照物。去年我放生的那一只小伯劳，每次发视频的时候，评论区都有人说他们遇到都会把这些家伙摔死，包括杜鹃。其实不用对他们有这么大的敌意，不管是杜鹃寄生也好，还是这家伙抓别人家的鸟喂自己的孩子也好，这都是他们的生存法则。这就是生物的多元化呀，是吧？我以前也特别讨厌伯劳，因为吃了我不少师姐妹。其实你仔细想一想，这也是他们的生存法则，真的没办法。但是养大之后，我们还是带到山上放生。这个家伙今天总算是把他对象给带回来了，难怪动不动失踪10天8天的嘞。这个属于什么？属于出嫁了，已经在外面安家了。这一下我真的是彻底放心了，它应该是一只母的。刚他们两个出去转了一圈，这一下回来变成4只了。看一下啊，他们飞走了，但是我家那一只肯定会回来，是吧？就它自己飞回来了。主要是今天还没回来偷面包虫呢，现在面包虫就放在这里，随便他们吃。1个月他们要吃个10斤8斤的，太能造了。现在到了繁殖期，它特别亢奋，反正这几天天天都在家门口的上空飞行，有的时候1只，有的时候2只。然后刚刚八哥报警，给大家看一下这棵树上有一个什么东西。这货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都跑到家门口的桂花树上面来了。我是愿意相信他是过来抓老鼠的，跑了，看把八哥给吓的。我是不相信他把我家该死的鸽子的孩子抓走了1只，但事实就是他最近天天过来的这几天，我家的1只小鸽子无缘无故的失踪了，我有理由怀疑是被他给抓走了，只是证据不足。这也直接导致我家这一只该死的鸽子现在已经躲到地下筑巢了，又下2个蛋。上一窝的小鸽子就剩1个了，也躲在下面。接下来我要跟你们说一个更惨的事情，我放生的丝光鸟母鸟被老鼠给咬死了，看着背上的伤口。它们最近一直在这一个洞里面筑巢，今天早上我也是在这一个洞里面发现它的尸体，里面还有2只老鼠。我一怒之下就把这个洞口给堵了。这2只老鼠被我抓到之后，他们已经承认了自己的罪行，然后安详的睡去了。凶手虽然说已经绳之以法了，但是这个家伙是永远活不过来了。他们最近一直在找各种地方繁殖筑巢，没有想到最后是这个结果。公的可能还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他的老婆就这样没了，他又单身了。唉，
有喜剧，那一定会有悲剧，或许这就是他们的命运吧。8天之前，在别人割的油菜地旁边捡到了一窝小黄藤杯，已经长这么大了。正常情况下，这么大已经开始学飞了，所以从现在开始，每天都要带它们来户外熟悉环境。目前给它们喂的食谱是小鸡饲料、西红柿、牛肉、鸡蛋黄、蛐蛐、面包虫、蚂蚱。现在先给它们喂一点小鸡饲料拌的蛐蛐，一口一个啊，这胃口一个比一个好啊，特能吃。干饭的速度必须要快。这一只一直以来都有点弱，每次都要给它特别照顾，多喂2口。好像还没吃饱嘞。西红柿拌的小鸡饲料，再来一口。你们这帮造粪鸡呀，可真能吃。特别右边的这个家伙，块头是最大的，每次它都是吃的最多的。这一会儿干了几口，我都数不清了。这一下终于吃饱了吧？几个造粪鸡，一个比一个能吃啊！这是，走，带你们晒一下太阳去。早上的太阳也没那么烈。一只手正好站下4只小鸟，不多不少，刚刚好。看一下它们的背部，尾巴都已经这么长了，而且它们站在我手上的位置就像个楼梯一样，一个比一个高。左边的最大，右边这一只最弱了。接下来的工作就比较麻烦了。它们现在慢慢的长大，我们就要去野化它们，户外生存，熟悉环境，预防天敌。哎呀，可操心了。所以说如果丢了还要到处找，所以说一定要循序渐进的让它们野化，估计还要2个月左右这个样子，它们才会完全独立。独立之前必须要照顾它们，等到它们在野外待的时间长了，慢慢的它们各项技能都已经学会了。有些东西是在他们 DNA 里面的，不需要去刻意教。现在的这个阶段，他们属于懵懵懂懂的，刚学飞，所以说这个阶段在野外特别容易捡到，飞行能力很弱。别的我都不担心，这个家伙我是比较操心的。从一开始到现在，一直都是病怏怏的，但是他也没有死，也长这么大了，也胖嘟嘟的。希望他能顺利的长大吧。现在这个阶段，他们就喜欢到处乱飞。所以说一定要照顾好，谨防猫狗。就这一会儿的功夫，又饿了，整点鸡蛋吃一下。吃饱了，我去喂喜鹊去。听一下，几只喜鹊正在撕心裂肺的叫嘞，都是造粪鸡呀。都吃饱了吧？好，吃饱了，你们好好休息。这是前2天隔壁的老奶奶捡到的2只伯劳幼鸟。养了3天了，带它们出来晒一下太阳。3天的时间，这2个家伙的翅膀和尾巴都明显长了不少，再有几天就可以学飞了。另外一只被太阳晒得招架不住了，找地方躲起来的，这个家伙还在晒，它是大一点的。这个季节的太阳太烈了，我都招架不住，所以说晒个那么3-5分钟就可以了。嘴巴张这么大，那肯定是要吃饭喽。先给它们整一点西红柿，西红柿的营养特别丰富，所有的鸟基本上都可以通用。虽然说这货是职业吃肉的，但是西红柿少不了。这有个家伙很聪明哦，都会自己抢吃的了。又开始打架了，还是我喂你吧。这么大一块西红柿，一口就干掉了。你也来一块。你们2个是造粪鸡是吧？这么大2块西红柿还没吃饱吗？看着嘴巴张的，毕竟是长身体的时候，所以说营养必须要跟上，也必须要喂饱。现在给他们吃点肉，小黄鳝的肉片。到我这儿了，别的不说，肉肯定是管饱的。你还能吃啊？再来一块肉。这一下应该吃饱了吧？毕竟就这么大的块头。肉、西红柿这一会儿都吃了这么多了。现在这个阶段基本上吃饱了，他们就是睡觉。不过过几天他们就要开始活跃了。不认识的人肯定以为这2个家伙是丑萌丑萌的，人畜无害，实际上是鸟类的杀手。以前我养的10姐妹珍珠鸟都被他们吃掉过，就是关在笼子里面，他们能把头都扯掉。
就剩一个身子还在笼子里面。所以去年别人捡到给我之后，养大，等到它们有生存能力的时候，我就带到山上去，把那一只给放了，真的特别漂亮，但是胆子特大，连我的鸽子都敢抓。顺便让你们看一下去年那个家伙抓我鸽子的画面。血脉觉醒之后，块头悬殊这么大，它都敢抓，而且真的是好漂亮啊，颜值真的很高。我放生的时候都有点舍不得，最后还是把它带到山上去给放生了。所以千万不要被这个家伙表面呆萌的样子给骗了，其实他们特别凶残。现在是吃饱了，有一只都开始躺在我手上呼呼大睡了。现在就让他们好好休息，吃的睡，睡的吃，这样长得会更快。看一下这4只小喜鹊已经长这么大了，之前还说它们身上脏兮兮的，洗个澡就好了，结果澡都还没洗，都变干净了。这2天开始给它们放在外面熟悉环境，感觉都饿了。来，消音器伺候。总有人好奇为啥我给它们喂消音器，因为这玩意儿特别方便。跑了一只，先不管它，先把这几个家伙喂饱。啊，张嘴！感觉消音器的分量有点不够啊，这味道可以吧？另外一个又飞回来了，下来，下来！那一只不回来算了，这个消音器就给你们3个分了，正好能长胖一点。哎，刚说完你就下来了，你吃不吃？看，他很怕人的样子。那你们3个就多吃一点，没了。你就站这里傻叫啊，你个智障！来吃我的手，味道怎么样？这一只有点不合群啊，每次放出来它都喜欢自己单独跑。没办法，谁让我一视同仁呢？西红柿配的消音器，追着你喂，这下可以吧？我都不让你过来了。另外几只都在这里晒太阳嘞，身上还是有一点点脏，不过这2天给它们安排洗澡之后，就会变得很漂亮。完了，我刚听到那个智障飞了一下，我赶紧下来，发现它已经不见了。这傻鸟，我要赶紧找它去。还好装的有监控，我赶紧查一下它飞到哪儿去了，别等一会儿被猫给吃了。关键时刻监控都看不了。哎呀，看了一下，手机是欠费的，天天刷视频看抖音，流量话费用的是真快呀！赶紧回家连个网充个话费去。我现在都不去营业厅了，又贵又不方便。我充话费都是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还能领到话费券，充值快秒到账。顺便教给你们哦，点商城进充值中心或点评论区领取最高4元话费券，领券充值更省钱，就在评论区，等会儿去看看吧。骑着我的小电驴在村上找了2圈，终于发现它了。你们是不是好奇你是怎么发现的？叫它，它会回应我，而且幼鸟的叫声和成年鸟的叫声是不一样的，所以说通过声音我们就找得到。这个位置经常都有猫，小鸟这个阶段很危险。过来，过来！这傻鸟完全不理我，4只里面就是它最笨的。其实幼鸟在学飞的时候死亡率是最高的，因为这个阶段它懵懵懂懂的，什么都不怕，未知的危险太多了。刚说你蠢，你还挺聪明的，上手了。哎，不能夸是吧？刚夸完又跑了。就这傻鸟，看它的外表就不太聪明。不说了不说了，我要先把它抓起来，不然等一会儿被猫给干掉了。最后使用了我的杀手锏，把这个二货给逮到了，先带回去。回来之后给它搞了一口吃的，它就上树了。等一会儿你接着跑啊，我可没有那么多时间找你。这帮小喜鹊的叫声把我前年放生的那一只喜鹊都吸引回来了。刚还在偷狗粮嘞，现在胆子越来越小了，但是我确定就是它。其实我最喜欢的是这个家伙，我走哪儿它都跟着，跟个狗皮膏药似的，反正只要张嘴问我要吃的，我就给它搞一点，所以说它吃的特别胖。这不，我手上又有吃的，来一口，再来一口，这下吃饱了吧？喉咙里面还没吞下去的。好了，就这样，你们自己去玩。现在吃饱之后，它们基本上都上树了，让它们慢慢的熟悉环境，适应环境，就可以放生了。监控显示，5月14号，村里的一个姐在割油菜的时候，里面有窝鸟，然后就给我们送过来的。
喂两个好东西。有我包邮菜，你看啥袋儿？啥袋儿的？意思给你？你看这，你不知道了？你看我这是啥袋儿？我包邮菜这儿拿了4次来，这个啥袋儿？然后鸟哥先出去的，他说他最近有点忙，让我孵化，所以我就拿到了。贝类鸟、黄藤鸟、土画眉这3剑客最喜欢在油菜地筑巢。看这个窝的结构和蛋的颜色，应该是黄臀杯。每一种鸟它做窝选择的材料，包括窝的高度、窝的形式、开口是怎么样的，都是不一样的。直接放到孵化器。孵化第10天的时候，我听到孵化器有动静，打开一看，有一个已经出壳了，还挺有个性的，把自己的头包在中间，是不是感觉挺神奇的？看起来它比这个蛋还要大，但是上一秒就是它从蛋里面冒出来的。放在瓶盖里给大家看一下，是不是感觉特别小？都是瓶盖鸟啊！这翻那个身的功夫就饿了，张着个大嘴巴，等一会儿给你喂吃的。紧接着第2只也出壳了，这一只出壳之后就饿了，从出壳到我手上，这个嘴巴一直张着，给它们搞点吃的。2只一起住在瓶盖里，感觉第3只出壳了，应该也可以住得下，大小刚刚好。每一只刚出壳的第一口必须要吃一个蛐蛐儿，哎呀，差一点把它给噎死了。看蛐蛐儿还在它脖子那个位置，你也来一个。这个家伙速度挺快的，一口就吞了。吃饱之后赶紧放到保温箱，等待老3出壳。等了几个小时，最后一只也顺利出壳了。蛋壳等一会儿拿去给狗皮膏药补补钙。出壳之后的第2天，没发现有什么变化，现在是能吃能睡。先给它们整点吃的，现在胃口是真的好啊。现在还是荤素搭配着喂。出壳第3天，身上的羽管越来越明显了，长得也挺好的。现在只要是能吃能睡，保温做好，拉的正常，吃的正常，基本上都没啥问题。